在阳光的那个小工程队里，只有铁憨憨刘建东觉得宋小雨是一个单纯朴实的姑娘，其余的所有人，不管是狡猾的狐狸老四，还是最为年轻但却最为细心的萧红杰，都心知肚明，那个表面上看起来甜美可爱的宋小雨根本就不是什么善善之辈。但没办法，阳光受师父临终所托，答应会好好照顾宋小雨，所以谁都没有办法明着干预阳光和宋小雨的接触。若是说之前的宋小雨也仅仅只是爱辞职，喜欢管阳光要钱之外，并没有展现出充分的心机，但刚刚去赢家上班就花阳光的钱，却领着蔡云峰去买了12000元的包，便彻底将宋小雨的野心和手段暴露无遗。宋小雨因为在前公司跟老板关系暧昧不明，故而老板娘便找上门来，宋小雨敌不过，便找外援阳光救场。阳光当时出门的时候没打到车，而正好晨曦的车没地方停，便顺手借给了阳光。阳光便开着这辆车去给宋小雨解围，晨曦那可是豪车呀。坐在豪车上的宋小雨三言两语便得知了这辆豪车的来历，并且旁敲侧击地知道阳光现在所在的公司实力雄厚。所以在红酒会里，他的朋友阿慧说要把赢家的工程部总监蔡云峰介绍给他的时候，他表面装作不太好意思，但身体却很实诚地去了，并且毫不顾忌地坐在了蔡云峰的身边。但一杯杯酒下肚，宋小雨还是半路溜了。其实正如他第一次偶遇林宇恒时说的一样，他早就知道蔡云峰他们对他没安好心，所以他逃了。事后宋小雨从阿慧口中得知蔡云峰一直在找他，但宋小雨还是没有立马跟蔡云峰联系，而是过了一段时间之后他才主动联系的蔡云峰。看到这里，观众都能深深地感受到这个女人的手段不简单。她明明知道蔡云峰在急迫地找她，她却迟迟不肯露面，待蔡云峰心痒难耐，对她念念不忘之后，她才姗姗而来。她明白，只有这种极度的失而复得的喜悦，才会让蔡云峰重视自己，并且主动提出来让宋小雨去他的公司上班，还特意关照自己的助理亲自送去，让所有员工对他刮目相看。从坐上晨曦那辆豪车开始，宋小雨就已经对赢家垂涎三尺了，但见到了赢家的大领导却没有在第一时间扑上去，而是留下一个美好的印象瞬间闪退，然后待到蔡云峰成功上钩之后才恰到好处的出现。可以说这招欲擒故纵让宋小雨玩得炉火纯青，光凭这份心机和手段就不是一般的女孩子可以做到的。来到赢家上班之后，宋小雨算是有了一个名正言顺的跟蔡云峰接触的机会，但他知道蔡云峰要的绝对不仅仅只是让他做他的下属，只是蔡云峰此刻想要的他不想给也不能给，因为蔡云峰有老婆。宋小雨刚刚被前老板娘刁难，她深知做小三的下场，所以她一面在蔡云峰面前装作乖乖听话的纯情小白兔，百般维护关系蔡云峰，一面背着所有人向阳光要钱，然后约蔡云峰一起去买包。就在蔡云峰兴奋地以为宋小雨已经按耐不住向自己扑来，并且订了房间之后，宋小雨竟然意外地自己结了12000元的买包钱。其实宋小雨的意图很明显，他就是在婉转地告诉蔡云峰来赢家上班是蔡云峰自己主动提的，他宋小雨并不欠他多大的人情，仅仅只是请顿饭就可以解决的，而蔡云峰若是有进一步想要的，他宋小雨也不会给，因为连买个包他都不需要蔡云峰付钱，他不是他蔡云峰的情人，更不是他可以随随便便拿个包就可以糊弄的。他跟那些只想在蔡云峰这里捞点金钱物品的普通女人不同，他要他对他刮目相看。而蔡云峰的反应足以证明宋小雨的目的达到了，他成功引起了蔡云峰更高的兴趣。在这种恰如其分的时候，宋小雨再将自己半真半假的送出去，说要陪蔡云峰应酬，蔡云峰自然会满口答应下来啊。一进公司，宋小雨便对蔡云峰关怀备至，让他对自己浮想联翩。到蔡云峰有点得意洋洋，
寻思自己可能快要得到宋小雨的时候，宋小雨却用一个包拒绝了他的特殊想法，然后对蔡云峰提出更高的要求。而这每一步计划都完完全全按照宋小雨的计划而走。可以说蔡云峰真真的被宋小雨玩弄于股掌之中，而他自己却丝毫没有察觉到。或许蔡云峰还在做着美梦，他自认为宋小雨每天陪着自己去应酬是为了心疼自己，是为了得到他更多的金钱也好，感情也罢。但其实宋小雨的目的根本就不是这个小小的蔡云峰，他仅仅只是想通过陪蔡云峰应酬而去认识更多更有实力的人，这一点足以说明宋小雨的野心之大。而另一方面，赢家真正的太子爷林宇恒看到现在的赢家被蔡云峰之辈搞得乌烟瘴气，便想回来接手赢家，但奈何公司上下都是蔡云峰的人，若是把他直接赶走了，就等于将公司陷入瘫痪的状态当中。所以林宇恒想要以一个小监理的身份进入赢家，然后一点一点地查处蔡云峰的罪证，名正言顺地将他赶出去，然后自己接管赢家，给自己心仪的晨曦留下一个干净的工作环境，这是林宇恒的野心。只是林宇恒开局不利，看到宋小雨进公司便想通过他的关系查出蔡云峰的罪证，奈何宋小雨误会了他的意思，还没等他把话说完，便被宋小雨一顿近乎人间清醒的话怼了回去。别看宋小雨嫌贫爱富的得罪了赢家的太子爷林宇恒，但能将蔡云峰玩弄于股掌之上的宋小雨，将来一定是林宇恒最大的助力。在得知林宇恒的真实身份之后，宋小雨百般懊悔，并且跟母亲说一个不错的男人被他搞砸了。很明显，宋小雨对林宇恒有好感，之前之所以会远离他，是因为看不上他的身份地位，所以才选择远离他的。而现在宋小雨得知了林宇恒的身份，知道了他各方面都是自己的理想型，宋小雨是不会放弃的。但想要取得林宇恒的好感，就一定会帮他对付蔡云峰，只有这样宋小雨才能将功补过，平起平坐地站在林宇恒的面前。之前宋小雨已经把蔡云峰拿捏得死死的，接下来有了林宇恒，相信更会如虎添翼，将他成功赶出赢家。所以这12000元的包不但能将宋小雨的野心和手段暴露无遗，他也在暗示着宋小雨将会是林宇恒对付蔡云峰的最大助力。对此大家怎么看呢？